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10月2日，今天在塞尔维亚，这就是这个塞尔维亚的婚礼，我也是第一次见过，刚才还吓了我一大跳，为啥呢？因为新郎拿着那个枪往天上放了好几枪，挺有意思的。挂了一个男士的衬衫，还有一个看不太清毛巾吗？啊，一个毛巾，一个衬衫，塞尔维亚国旗，好像都是吉普赛人吧？黑人吧？不是吗？那那女的怎么都黑的吗？没有那么白的。穿的非常正式。举行仪式了，旁边的那是拉弦的，看他们结婚，这个每台车上都插上国旗，这个好像跟克罗地亚是一样的。我们回家了，回家了。这个教堂就是我们这个村里面最漂亮的教堂，估计是这个原因吧，才来这个教堂结婚，因为它每一个村里面都有一个教堂。